大家好，其实这种视频是我用软件自动生成的，而且只要10分钟可以生成几十条这样的视频，不带重复。想学的朋友3连发送剪辑，看我主页领取自动混剪工具。首先打开这个软件之后，你只需要将在网上找到的视频素材导入进来，选择好分割为视频，我们选择镜头分割，然后选择好保存的目录，直接点击开始处理，它就在分析并且进行视频的一个分割。我们可以看到它分割的速度非常的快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是拆袋儿的，这个是展示的。如果说我们没有准备好的音频的话，我们有2种模式，一种是直接用网上收集好的视频的原声音频，或者说我们这边可以合成音频都可以的。我们这边直接选择音频文件夹，保存，点击开始处理，这里选择只提取音频，点击开始处理就可以了。好吧，它的提取速度非常的快。紧接着我们在视频混剪里边先删除所有的素材，直接导入好我们分割好的视频片段，再添加我们的一个背景音乐，就刚刚提取的背景音乐，我们这边可以选择是否重复抽取，同时还可以添加音乐、背景、片头、片尾，然后保存目录我们选择一下。这边的话我们还可以设置时长，同时呢还可以进行横竖屏的一个修改，同时可以添加我们的标题以及滤镜、贴纸、动画等等，还可以自动勾选生成字幕。选择好之后，我们输入好生成数量，比如说为50条，我们直接点击开始混剪。好的，因为我们这边没有勾选可重复音频，它音频只有3条，所以它生成了3条。我们可以打开看一下它的生产效果。快来尝尝王一博代言的这个法丽兹空气后切夹心曲奇，3种口味，燃爆味蕾，搭配酥脆饼皮，一咬就咔嚓碎开，细腻的像在吃冷冻后的酸奶，用料特别实在。双莓味里有大颗草莓、蓝莓添加，巴旦木抹茶味能嚼到真实坚果，肉松花生酱是咸香口的，好吃不腻。关键是，然后下边这里是我们自己勾选的，是我们自己生成的字幕。这么好吃的曲奇还是没有反式脂肪酸，现在活动给力，买3大盒送王一博贺卡和精美礼袋，自己当下午茶或者送人都超有面子。好吧，这就是它的一个生成效果。如果说我们的视频素材足够，还有我们的音频素材足够的话，我们可以生产无限多的视频，可以是50个视频、500个视频，甚至5000个视频都是可以的。然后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添加标题，除了分割功能、混剪功能，还有多场景裂变功能，它可以按照我们的镜头顺序，并且设置每个镜头的时间进行混剪。同时呢，还有视频处理模式，它包括画面裁剪、去除水印、放大、裁剪、加速、模糊以及明暗度、对比度的一个调整，还有格式转换、提取文案和合成音频等功能。这款软件非常的强大，有了它，我们再也不需要手动去剪辑大量的视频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有需要这款工具的朋友可以一键3连，简介处获取。